你的筷子啊？对，尝一下，吃这里嘛，尝一下看熟了没有，熟了就可以吃了，可以进食了。风吹就凉，下雨就滑，七星大神，四环求生。昨天晚上在这管道里面睡的，大风吹了一夜，吹成人干了。出动，现在是早上10点，太阳已经上山了。分享一下昨天晚上睡觉的环境，前面是一片枯黄的草原，后面是邦达镇，这里有一根管道，就是临时的栖息地。猫吃的鸡胸肉和红薯已经封成猫干了。水，今天准备离开这里了，马上进城买点物资，饭吃了好准备上山。口粮，老板买一包最贵的烟，黄金叶天叶有没有？有啊，那100块钱包的啊，买一包，然后再买2包最便宜的天下秀。这个是锡纸的，你是要粗的还是要细的嘛？大重酒吧，买大重酒。必须还要有2曲，拿一瓶。3盒口粮112，2曲只需要11块钱，口粮太贵了。再买一条鱼。老板，你这里的鱼多少钱一斤？要哪种鱼？就是最便宜的。最便宜的就是那个鲤鱼。有小的花鲢都可以。这个是花鲢是吧？哦，好，36。36。嗯。花鲢18一斤，2斤36。做饭在这边做，还给猫买了蛋，10个蛋。锅在这里，准备倒一点油进去炸一下。还是洗一下吧，刚刚这口锅煮了蛋，然后用这个水来洗一下。自己亲自动手做的饭菜，不管怎么做都必须干净，而且好吃。下油，洗就不用洗了，直接刀这样划2刀，更容易煮熟。这个天气太冷了，就像受罪一样做的饭。刚刚把鱼拿起来的时候翻锅了，这下不用吃了。又要洗一下，重新煎，而且还沾了油。大，太脏了，这下用筷子，我看你怎么翻。还有放吗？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开了，看着很好吃的样子嘞。鸳鸯锅嘛，这边是红的，这边没有调料。我都早就想吃了。你尝一下。那你的筷子啊？对，尝一下，吃这里嘛，尝一下看熟了没有，熟了就可以吃了，可以进食了。对，吃吧。怎么样？可以啊。是不是特别美味？好吃。好，肯定很好吃，看着就是色香味俱全的样子。你放吧。吃吧。你放。有一股鱼腥味，但是不是特别重。还有一坨，反正都要消化的，少吃一点。收拾东西，这口锅就挂这里。走，72拐36，南芜湖185。离开邦达真的是上山，从这里绕进去，然后再绕出来拐。今天准备一口气干到那里，还有几个弯拐，10公里才能到达山顶，还要从那里拐进去。不知道拐到哪里去了，还有多远到达山顶不要紧，但是我在这里发现了一个桥洞，桥底洞人，回家了，探索一下，两边都是冰，没法住。蓝色巴树，这里能看到邦达镇。今天中午就是从下面沿着山腰爬上来的，这是一个观景台，停了很多车。但是我看到这个车似曾相识，问一下，把自己放到世界的每一个角落，有人吗？哦，
啊，我们又见面了。是啊，这会有人了。对，今天晚上我们睡哪里啊？这个地好大啊！不能睡这里。继续往前。对，继续往前。怎么？可以。下面还有网友。继续往前走，海拔已经上升到了4300米了，而且都是上坡。要上到最远处的那里才是山顶，看不见的那里。你看风有多大吗？马被吹的都是一动不动。今天是到不了山顶了，今晚睡雪山之巅和狂风之中。前面有一块平地，原地扎营。上面风太大了，睡下面的沟里面。还有。感觉像荒野求生一样嘞。就睡这个石尖上。从这下面看蓝天是这样的，好蓝，好美的天。帐篷搭好了，我就是在这里，然后我的猫跑到它的车底下面去了，给它一点水喝，在车下让它自由发挥。今天在高海拔地区走了15公里，花费了4个小时，最终在山沟里面扎营。今天晚上就不做饭了。等会儿去默默的车上把这个平分了，先吃一个蛋补一下龙体再说。高高仿仿又一天，这就是高仿生活，完美一生。